在台灣北海地領養的長頸啊，在西部沿海這族群呢是剩無50隻。在嘉義縣東則有漁民出海，結果呢拄到一陣北海地的家族，因閣對這漁船做伙收買1公里遠。難得的機會，嘛，互這看到的漁民歡喜甲摕手機啊來甲錄影。快點過啊！5位、6位。一邊那算北海地的數量，一邊用手機來錄影。當初漁民以為我看到真濟尾的北海地，數量將近要20隻，伊趕緊用手機甲珍貴的畫面翕落來。啊，我直接就看到10幾隻、20隻咯啊，足爽的，唔只會甲錄起來，伊閣足乖哦。閣佇對我的船仔後，閣兼我的後邊後，一直對我指白安尼啊。影片中的海豚哈，經過特徵鑑定啊，鑑定是那個就是太平洋駝海豚。那這個又在我們台灣的話，它又叫做台灣白海豚，或者屬於中華白海豚。翕到北海地的是嘉義縣東石的漁民，伊出海佇外線頂上作業的時陣，拄到罕見的北海地家族。漁民就講，北海地閣對佇船仔甲烏邊仔的後壁收買1公里外，已經真近我內海啊。它本來就是生活在這個區域的，我們台灣的流域的。那目前在我們台灣的那個四周呢，它大概存活不到50隻，所以今天我們看到這個族群呢，是一個其中的一個小族群。目前台灣北海地去予國際自然保護聯盟來做用買長頸，嘛是台灣一級保育類動物。漁民講北海地閣號做媽祖魚，佇逐當舊曆3月媽祖生的前後較看會到，即個會當看到規個家族，互伊感覺家己實在是真好運。記者林慧婷，嘉義報道。